像这种菠萝蜜的话，就留一个就行了，多余的把它剪掉。留一个就行了，其他就不要。这个也留一个就行了。留一个，这里就已经接了2个口。这个是接了2个口，这边，这里是18年嫁接的，这么大2条。这边都是没有嫁接的，跟那种嫁接的不同的。看一下它的品种，这么长的。这里也是留一个就行了。这么长的口，这里就是嫁接口，那边不是的。这么大的一颗，有一场来这么高。